乐团学生们大家分工合作，有的剪裁布料，有的进行缝制，有的整烫。因为白板上写着要赶出1000个口罩，寄到每一位购买者家中。市场上需求量也超过我的想象，所以就开始越做越多。受到疫情影响，被迫暂停演出，这也连带影响维持乐团运作的收入。正当在烦恼之际，校长就想说利用空下的时间来制作口罩套贩售，多少贴补营运支出。但没想到市场需求超乎想象，现在更是找来更多团员赶工生产，半个月下来已经做出3000个以上的口罩套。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今年的演出几乎都取消。那取消之后，我们就是可能还要再另外想办法来自筹这些费用。那结果就一做之后，就发现我们孩子们可以做蛮多的，在我们闲暇之间来帮忙，然后可以赚一些学费。如果用了口罩套，它就可以重复使用很多次，还可以洗啊，它就不用一直卖口罩，而且也卖不到。由于目前口罩限购政策，使用上无法因应民众需求，而用了口罩套可以延长医疗级口罩的使用寿命。只是没想到现在连口罩套都有那么多人买，这也让亲爱爱乐意外找到裁员，弥补因疫情而造成的损失。原视新闻 台中市采访报道。